佛大学上周发生了一起悲剧事件，学校的物理系二年级华裔学生 Luke 唐章浩被发现猝死，当地警方正在调查唐章浩的死因。根据目前所公布的讯息，唐章浩的死因没有可疑之处。校方表示，为了尊重家属的隐私，不会公开唐章浩死亡的具体细节以及原因。现年18岁的唐章浩一直成绩优异，在纽奥尔良富兰克林高中就读时，曾经获选为学校的年度杰出学生。在2014年，他还获得了象征全美高中生最高荣誉的总统学者奖。此外，唐章浩还是纽奥尔良青年管弦乐团的小提琴首席。在去年秋季，他进入哈佛大学物理系就读。对于唐章浩的死亡，哈佛校方表示，这是突如其来、始料未及的悲剧。唐章浩居住的宿舍在上周六晚上为他举行了追悼会，而唐章浩的生前好友也纷纷在他的脸书页面上留言，表达对他的怀念。唐章浩的父亲是一名病理学家，母亲是会计师，他们是在1990年由中国移民来美。